白胖，你是男孩女孩呀？啊，白胖。然后我就知道是那个孩子。你是男孩女孩呀？啊？你们俩男孩女孩呀？两个小女孩还在那亲亲我呢，啊？是不是？走啦，白胖。白胖，哦，白胖，你和米娅怎么了？俩好着呢，对吧？怎么啦？两人干嘛呢？亲嘴嘴儿，是不是？Mia, what are you doing? Doing what? Wow. 白胖，白胖，看看白胖想干嘛？米娅不知道想干嘛，反正。白胖，你想干啥？哦。两只猫其实挺好的，因为它们俩可以经常在一起捕猎。然后家里如果有个壁虎的话，俩人就一起，很快就把那只壁虎搞成了没有尾巴的壁虎。它们不吃壁虎哎，我平常有的时候早上起来发现地下有壁虎它们是不吃的啊，它们只不过壁虎死了而已。呀，喵喵喵，哦，蹭一蹭。今天哈，就这样吧啊，不拍了视频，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，米娅和大家说再见，再见。